剛才明明有一個狗，它去坐地鐵了，我確實不太理解。這個地鐵站上方還有不少狗呢。來，我們來到2樓啊，去檢查一下。哎，是不是有點打點的？哎，我看見了一條。所以這個遊戲有的時候設定有點問題啊，帶狗的還不少。那麼有同學說這個交通樞紐啊沒有什麼建築，是因為我們還沒有蓋好。那麼我們可以再加一個城際公交車客運站，直接把它放在地鐵的對面吧。這裡有一個直升機，有一個地鐵，然後現在有一個公交車。這個轉運站呢不用我們去設置路線，我們城市外的公交車呢他們會自動來到這個位置。然後這公交車已經正常運營了，不用再管它了。那麼接下來呢，我们繼續去發展一點人口啊，來到對面的這個小島上。我覺得今天很有必要啊，去提高1萬的人口。就先不修河堤了吧，找一個6車道的公路。然後這邊呢，我們沿着這個海岸啊，隨便去規劃幾條路線，盡量的要不規則一點。暫時先畫在這兒。然後呢，我們檢查一下這條馬路啊。哇，這個地形，這個地形也沒有平整，而且節點有點低。不過這樣也好，我們利用一下這個自然地形呢，就不再調整了。那麼我們從附近啊，從這兒再開一條路口，讓這些市民呢能夠快速的來搬過來，對吧？這裡我們就隨意的去規劃了，這裡目的就是為了增加人口，然後我們不造景，比較簡單一點。差不多從這個位置開始再增加幾條主幹道。我去，這個地方這條路畫的也太直了吧。根據這個樓的間距呢，我們先把它分成3個區域。上方要大一點，我們再選取這個普通的水泥路啊，接下來去蓋房子。比如說右邊可以先放置幾個稍微小一點的。OK。等它蓋起來以後啊，左邊再去放一個稍微大一點的。我去，這個是不是好像更矮一點？不過也無所謂了，這樣只要它立體起來就沒有問題。OK， 那麼這些房子呢，他們的水源、電源啊，我們直接這樣拉過來。這個區域要蓋的稍微快一點。這樣蓋起來以後，它有一點不像一個小區的感覺。然後我們把其他的這些節點呢，對齊一下這個房子旁邊的高度，不用特別齊啊，只要不誇張就沒有問題。旁邊的道路正好也連接了，我們來檢查一下這個房子，它可以入住24個家庭，也就是說每個房子100多個人口是肯定沒有問題的。我們增加1萬人口的話，好像有點困難。這樣啊，我們先用這個柔化地形的工具，把這裡多多少少給處理的自然一點點。那麼電源的問題呢，可以先在旁邊放一個水面的發電機，等後續啊。這個發電機離得太近了，市民會生病的，把它放在這兒，然後呢，再通過電線桿的方式把它連接一下，或者這樣。等後續啊和我們城區其他的地方連接在一起以後，再把這個區域啊，再把這個發電機給拆了。那麼旁邊繼續去蓋房子的話，我們選擇來到第3格。比如說這條小區內部的道路呢，我們從這個地方開始。好像有點不是太大的感觉。这样吧，我们把旁邊的馬路再拆了啊。小區看起來太小了。我們再選擇剛才這個6車道的公路呢，把它延到這個位置。現在夠大了，現在可以，要一點點立體的感覺。然後呢，通過這兒我們無限把它延長，這可以吧？這個時候把高樓呢放在兩邊的位置，矮樓可以靠近中間。人口現在91940，到10萬應該問題不大。然後呢，這邊的房子也蓋起來了。那麼蓋起來以後啊，在這兒可以放一個小學，簡單一點的啊。今天不造景，因為我這個電腦可能隨時會崩了。那麼做小學的話是吧？我們先把這個操場給放在這兒。
那麼前方也來幾條小型的路線。这个区域我们全部不规则一点，小学放在这个格子里面，教学楼上方再来一个社区学校。检查一下这个小区，这个小区好像有一个房子有点歪，我们把它稍微调整一点点，两边是高的，中间是低的，是吧？这样我们现實裡面比較多的小區都是這個樣子。那麼繼續往前走的話，想一下啊，那麼這個區域我們放一點別墅區。來吧，這不管是個什麼玩意兒啊，我們直接把它先放這兒，先佔住這個地方以後再說。反方向我們再加一條。那麼這個位置我們放別墅的話，可以隨便去放啊，只要這個房子統一，其他的無所謂了。98375，這個地方其實完全沒有造景啊，是我們快速提高人口的一個辦法啊。然後好像有2年沒有這樣去造過的吧。然後我們去檢查一下地面。哎，這個建築我發現比較有意思啊，不管我們放在哪個區域的話，它的客流量多的時候能上千。至於其他的房子呢，現在人數沒有那麼多。我們去檢查一下 CBD 的入口啊。剛才我發現這裡堵車了。這裡既然堵車的話，我們可以去找一下它堵車的源頭在哪裡。它正在前往萬家大型連鎖超市，前往停車場。哎，也就是說這個區域的車輛，他們都是要去往我們新蓋的那些房子那邊。來吧，我們把這個路口先治理一下。它既然沒有 CSUR 的道路的話，我們是可以把這個紅綠燈給取消的，讓這個車輛走得稍微快一點。然後再看一下右邊。這個紅綠燈也取消，這是剛才堵車的源頭，這個地方基本上已經沒有問題了。為了讓他們更加的快一點呢，我們再把這條路的限速給取消一下。通過大橋的速度可以快一點，這邊的限速不能取消，我們可以把另外一個方向，比如說這裡不堵車的區域，把這條跨海大橋的限速取消了。OK， 接下來就交給時間去印證就可以了。那麼我們再次來到這個 CBD 的入口啊，去檢查一下某一些車輛啊，他們是從這個小路過來的。然後呢，我們可以增加一條單行道，雙車道的單行道，從這兒把它抬起，做一個小型的橋樑，然後讓它穿過來。既不能影響上方的單軌列車，也不能影響下方的車輛。好在我們這個遊戲裡面的公交車，它們也不是特別高。然後把它抬高以後啊，我們再讓它直行，最終前往前方的路口，這樣沒有毛病吧？去看一下啊，這個節點再拖動一點點就可以了。哎，我去，這就是我不太喜歡自帶道路的一個原因啊。我們這樣修建了以後，他總覺得哪裡怪怪的。某些地方的節點啊，再把它降一下就 OK 了，是吧？這樣增加了一條道路。然後這個路口我們要讓它禁止左轉。他如果想上大橋的話，他必須得直行。把這裡設置一下，左轉取消 OK。然後這條路是不是用不到了？哎，這個堵車啊，堵車還有一個因素就是我們的公交車。其實公交車不能規劃的太多。然後呢，把這個紅綠燈看一下，這裡有紅綠燈嗎？哎，這裡紅綠燈取消了。這個時候啊，你看啊，我們修好了這條匝道以後啊，這條匝道就可以把它的限速給取消掉了，讓一些車輛他們多一條選擇。這個地方我們還沒有開始去做細節。可以先不着急，然後這個時候再來看一下上方的路口，基本上已經不堵車了。OK， 就這麼簡單給治理好了。然後這個位置他們為什麼在左轉啊？把它的路線也調整一下，讓它全部右轉，不能左轉。他們想左轉的話，它可以越過這條跨海大橋，
然後呢去前方的十字路口掉個頭就可以了嘛，是吧？就这麼簡單。那麼這幾個小島的話，現在結構倒是放的不少了，但是我們沒有去裝飾。先來到這個交通樞紐的地方吧，目前看起來太空了。比如說我們在這兒呢，先放置幾排公交車。這公交車它沒有什麼別的作用啊，它只是裝飾。哎，我去，我鼠標呢？嚇我一跳，我以為我9塊錢的鼠標不能用了。那麼公交車的車站呢，我們可以放在渡船口對面一個，反方向也来一個。這幾個路口的旁邊還可以加幾個，比如說讓市民休息的地方。好像這個才是公交車站牌吧？那麼這個也來一個。我们这個地方是沒有怎麼造景，我們只是簡單的裝修了一點點，要不然有同學說這個位置現在看起來太空了。剛才我在旁邊呢，這公交車的兩邊啊蓋了一些商業區，盡量要和我們現實裡的世界比較相似。然後對面還留有了一片空地，等後期我們人數再增多的時候啊，可能會在這個區域再增加新的交通樞紐。那麼這個區域等 CBD 建設的差不多以後啊，這個區域我們再去完善。